停发以后跟停发以前衔接特别好。从停发以后到现在，到退休始终从事啥呢？森林复育啊，那个栽树，始终从事这个。为了适应林区改革的需要，扩展市场，我们培育了多种灌木。现在种子调试和这个育苗扩繁技术发展已经相当成熟。我们在花卉培育上每年大约8万来株，近3年吧，每年对外销售有2万株花卉。在转型发展中，我们还将进一步对花卉的种样进行培育，争取更大的市场。我们那时候觉得旅游可能要发展起来，完了就给这个老屋收拾起来了。刚开始呢，我们接待游客一天刚3、4桌，后期的逐渐的就增加到了现在30多桌。旅游的现在事态特别好，完了我们的收入也逐渐的增加，规模也逐渐的扩大。